石头剪刀布，你输了总会哭，时间留不住脸上的泥土，破旧运动裤，走过了多少路，你画的长颈鹿，我拼命的守护，沙漏在记录岁月的颠覆，汗水滴滴答答，谁的眼里进了沙，你去哪里了，什么时候回家，你说大约在冬季你就会回来回来啦，你说初一是一个可爱的小天狗，把月亮咬了一口，然后它就一直守，等到月亮长回来